早安，高温炎热午后有热对流雷雨，未来一周持续夏季型天气。端午连续假期已经到了尾声，过去几天大致如预期，以夏季型的天气为主，主要的降雨发生在中午过后的热对流雷雨，并且有较大雨势以及瞬间的强降雨出现，但是降雨范围不算太大，也有不少地方是一整天天气都很好的状况，这是夏季午后热对流降雨的特征，范围小但是雨势集中，瞬间的强降雨有时会出现惊人的雨量记录，经常令人防不胜防，因此夏季在午后要出门，或是要到山区、溪流边活动的话，都要特别注意天气突然变化的情况。今天25日起到下周，目前来看都是继续维持夏季型的天气形态，台湾持续位在太平洋高压的外围区域，大环境风向维持偏南风到东南风，虽然没有特别明显的天气系统影响台湾，不过陆地上每天都有机会出现午后热对流雷雨，山区受热对流影响最为明显，平地受影响的区域则较为偏向中部、北部到东北部一带，另外就是在迎风面的花东、恒春半岛一带一整天都可能会有些局部的地形降雨机会。值得注意的是，目前预报资料显示，下周末7月1横线2日，太平洋高压势力将有较为减弱东退的趋势，到时候台湾周遭的水汽会更多一些，大气也会变得比较不稳定，午后热对流雷雨发展的情况可能会变得更加旺盛。至于南边的热带洋面上虽然陆续有对流系统活动，不过短时间内并没有明显的热带低压或是台风发展迹象，有可能要等到7月初之后才有机会出现新的扰动系统，暂时还不必担心。温度方面则是持续偏热，各地高温普遍在32到34度左右，由于大环境转为偏南风到东南风，太平洋高压势力也不算特别强，发生极端高温38度或以上的机会相对降低，不过还是会有部分地区出现36度或以上高温，尤其是中南部近山区局部单点，发生高温的机会又比其他地方要来得大，因此提醒大家外出仍要持续多喝水预防中暑，并且要做好防晒的准备。以上气象由天气风险吴胜宇提供。